请陛下允我与长宁退婚。混账！朕的女儿嫁给你，还要退婚？臣不喜公主，恐误了公主一生，还请陛下应允。我叫长宁，乃是南朝的公主，与楚寒自幼相识，我们既是青梅竹马，也是真心相爱。可是今日，她却向父皇求得退婚圣旨。为什么？因为北国太子送来婚书，要公主殿下前往和亲，你不允，难道是向两国开战吗？因为我已经不爱你了。你不是这样的人，是不是父皇逼你退婚？去找父皇。够了！难道你真要我把话说明吗？因为你刁蛮任性，因为你目中无人，因为你做作而又不顾他人感受。我早就受够你了。长宁，我们到此为止吧。注定情深之人我一生伤，离别残影斜阳，心悲凉，缘尽一场，随风飘到你的模样。长宁，我们到此为止吧。我不同意，我乃是父皇亲自赐的婚，说是父皇不同意，你的父皇已经应允了。父皇，愿公主早择良婿。北国太子让人送来婚书，说要求娶公主。楚寒此时退婚，必是不想陛下难做，好为自己日后在朝廷谋一番锦绣前程吧。所以对你而言，终究是前途重要，是吗？这玉佩是公主当年送我的定情信物，既与公主不再做夫妻，还请公主收回去。初见公主，那惊鸿一瞥，臣确实曾心动过，只是错把一瞬的心动当成爱意，是臣的不对。公主，收下吧。不要。只想记得这一刻皎洁，我惊觉今生的相逢是宿命之约，天地颠倒也消幻一夜，去夜勾长，青丝与白发双双绕成结，还与他看满天星月，不走别。将军，公主殿下已经在门口等了1个时辰了。公主，无妨。说下多嘴。公主明日便要去和亲，你真的不再见一面吗？我已经心机费尽才是绝情，不喜欢公主了。也许不该命换风起于心。公主，半生红尘淋湿，挣脱了风月潇洒无忌，还不过来扶一下公主。一转中眼，叫我在等岸恋恋的。将军真是因为核心对象是我，所以才和我分开的，是吗？难容落英缤纷，不留是。将军真的舍得吗？最多情一眼，南国安危皆系公主一人身上，臣我能自私。踏进山水，数多少离合圆缺，停在他肩头若的气息。他越过刀光剑影的重我知道了，公主，你怎么能？你我惊觉今生相逢是奔赴宿命之约。公主和亲，前人退避。怎么说也是我南国的将军，就这么亲手将自己的心爱的人送去和亲，无人征战，几人回呀？送公主和亲，总比战死沙场好。南国就是有这样的人，才变成今日这副模样，难怪国之不国。十里红妆，凤冠霞帔。你要怎么娶我啊？十里红妆，凤冠霞帔，骑着高头骏马，我要整个京城的人都来观看你我的婚礼。所有的东西都在，只是却不是我与将军的婚礼了。困境于心，才难免结局交锋为敌，舍去半生红尘淋湿，挣脱了风月潇洒无忌。也许不过问命运多崎岖，才好过了边关，便是北国境界了。公主，我们在这里休息吧。将军想清楚了吗？过了西城，
你我便再无相见的机会。海清公主入城休息。天地颠倒，夜生欢一夜，唯愿相思长，指尖红线缠绕过千千劫。愿与他做满天星月，不作别。这中盘的重逢，看天意在捉弄，世事玩弄在掌中。将军真的不告诉公主殿下您的计划吗？公主殿下和亲在即，如今与将军已无关系，将军大可不必再做这般深情状。你怎么能这么说话？你不知道将军……住嘴！是平时不可儿，公主，将军可知姐姐死了？这一程踏尽山水，数多少离合圆缺。将军该知道，我去了北国，大抵是和姐姐一样的结果。他越过刀光剑影的窗沿，只为抚去。若我死在了北国，有朝一日将军会祭奠我吗？公主的命运自有陛下安排，臣无权过问。叶子楼台跌落，眼中豪情都虚设，沉默着。我知道了，常年，对不起。把自己亲爱的女人送来和亲是何感受？还请太子殿下善待公主。要我说啊，你们南国人都是酒囊饭袋，让你们送郡主你们送，让你们送公主你们就送公主。哼！我说你死了，南国总得跟我们开战了吧？原来此生终究是错付了。找死！楚寒，楚寒，常年，对不起。原来是梦吗？为什么感觉那么真切？我到底是睡了多久啊？对，一定不会是真的。他又怎么会为了我？公主，你好了，将军他带着一名冒充您的替身，以和亲的名义攻入了敌国皇宫，却也战死了。楚寒，将军他知道您的之下为您以身犯险，一定不会同意，故意说要与您退婚。你怎么这么傻？将军如果能攻破敌国，那么我南国再不会有人和亲。若是将来我被父皇叫去和亲怎么办？我便是死了，也绝技不会让我喜欢的人去和亲。真的？真的。我带你回家，公主。公主，属下来。我要带她回家。是。一生看情断手，这今生谁敢说？注定情深之人过一生伤，离别残影斜阳。若不是你，我又怎么会国破家亡？拿下！放开我！离别残影斜阳，心悲凉，愿尽一刻，空靠向你和我俩。我这是重生了。我这是公主，不好了！楚寒将军他正面见陛下，听说是要退婚。退婚？难道说我重生了？还请陛下允我与常年退婚。混账！朕的女儿嫁给你，还要退婚？没错，我重生了。臣不喜公主，恐误了公主一生，还请陛下应允。我不同意。女儿，常年。情奈何天，素远无间。
我知你是为了不让我真的去和亲，才同父皇说要与我退婚的。我知道你是为了我。公主误会了，我要与公主退婚，和我是不是不想要公主去和亲并无关系，而是因为我要娶她。什么？我要与公主退婚，和我是不是不想要公主去和亲并无关系，而是因为我要娶她。什么？见过姐姐。公主既要去北国和亲，想必也无理由阻止我与他人成婚吧？为什么？不应该是这样的。不应该是这样的。不对，不是这样的。到底发生了什么？你是不是有什么难言之隐？公主误会了，我只是单纯的不再喜欢公主罢了。像我情深无用，不过小小镜中红颜大好，此生为得与君长相伴，最难欲也要战中细水滔滔，春寒春流照，明庭也好，如此忽公主，我只是单纯的不再喜欢公主罢了。公主，女儿啊，忘了他吧。公主殿下，你没事吧？他为什么？难道他也重生了？公主，那好，那我便死在你面前。公主是想要挟臣吗？我曾经说过，若是你死了，我绝不独活。既然如今你执意孤身赴死，那么我现在便死在你面前。公主是生是死，与我何干？既然如此，与其将来听到你死掉的消息痛苦不已，不说现在。长宁，淑芬，对不起，我不该用这般态度对你。我知道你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。你到底要做什么？上一世，我带着镇北军以和亲的名义攻入敌国，却不想敌国防备异常松懈，竟然直接攻破了敌国皇城。但是我没想到你却赶了过来，被冷箭。舒涵，所以这一世，我打算自己一个人去。我打算无论如何都要让你活着。说是上一世能仅靠镇北军兵破了敌国皇城，说只此有父皇的军队协助。说什么？陛下的军队？父皇素爱姐姐，若是知晓姐姐将死，必然会同意出兵相救。但我以和亲的名义攻入敌国皇城，陛下派军攻击敌国边界，届时我便不会受到前后夹击，亦可与陛下军队里营外合，一战可成。我的长宁啊，真是太聪明了。舒涵，这一次让我和你一起。可是我从来不是手无缚鸡之力的女子，我也不需要你这么保护着我。好。你说什么？以和亲的名义引发北国？你们疯了！还请父皇应允。陛下多次示弱，如今北国对我国已无防范。父皇，这是唯一的机会，难道你想让南国永远受制于北国吗？上一世，楚寒靠自己能调动的2万大军，在敌国大意之下攻破敌国皇都。这一次，父皇钦点了3万精兵，定是事半功倍。让你们送个公主来，就送了个公主。你们南国人当真窝囊。若孤杀了你，南国会不会同我们开战？不好了，太子殿下，那南国的将军突袭皇城，如今快守不住了。什么？如今所爱之人在我手上，他倒也敢。楚寒，长宁如今在我手上，你若不想他死，便退兵。殿下是否有些自信过头了？什么？殿下猜不到吗？那别叫！楚寒，接住我！楚寒，接住我！杀！你没有受伤？没有，倒是你。你若无事，我便无事。那天，楚寒带兵杀入北国皇城，将覆盖在南国多年的阴云拂去。
楚寒，我怕我长大以后要去和亲，就不能和你一起玩了。别怕，我以后当大将军，保护公主一辈子。那你呢？我喜欢公主，这是应该的，就算是死了。不要，我要楚寒好好的。公主所愿，我一定会做到的。我的心上人，他做到了。北国虽灭，但总有余孽不安分。为了我的安全，他将我送回了南国，而他留在了前线。别担心，我一定会平安归去。我相信你。不过是余下的一些事不成气候的。常年，我等你来娶我。结果又到了落雪的季节，楚寒虽捷报频频，但不知归期。公主，将军他回来了。他人呢？楚寒他人呢？不会是？不可能，他答应过我的，海巡而归线的第一个人肯定是我。楚寒呢？将军他……难道真的是？常宁，猜猜我是谁？楚寒，你混蛋！你吓到我了。是我不好，我一回来便想着给你惊喜，却忘了你会担心。你若是气到了，就打我，可好？我舍不得。将军，公主，这赐婚圣旨还领不领啊？圣旨？将军一回来便入宫求了圣旨，一副生怕公主跑了的模样呢。领圣旨就领圣旨，你穿一身红衣做什么？因为常宁说过，想看着自己心爱的少年郎骑着白马，一路风光将你娶回家。只是拿了圣旨，还没到婚期呢。况且你还没问我嫁不嫁呢。常宁，嫁我可好？我自然是愿意的。我楚寒终是护住了心爱之人，将她娶回了家中。十里红妆，凤冠霞帔，他骑着高头骏马，在整个京城的观礼下，将我娶了回来。一拜天地，二拜高堂，夫妻对拜，送入洞房。真是有情人终成眷属啊！这么美丽的事情，什么时候轮到我呀？听闻将军就是为了娶公主才灭了北国，这感情当真是动人。想来往后两位定是恩爱的很。将军未归时，我家公主可想他了，有时半夜起床还看到公主房间点着灯，婚后的日子肯定是蜜里调油。原来我竟害得常宁夜夜睡不安稳。是你乱说的，我才没有。你这是喝了多少酒？一想到终于娶到了常宁，便不知觉感到开心，多喝了一些。楚寒，对啊，你要叫我夫君，我该叫你娘子。娘子，你叫我一声夫君好不好？你怎么？娘子，娘子，娘子，叫我夫君嘛。夫君，听不清。夫君，娘子，我们该洞房花烛了。你不是喝醉了吗？哪有人洞房花烛也喝醉的？你你做什么啊？一大早的。一睁眼就看到娘子，情不自禁。娘子是知道的啊，为夫好不容易才娶到娘子，一时间控制不住也是应该的。我原以为楚寒的粘人不过是一时，毕竟新婚燕尔总该是甜蜜些，但时日一长，我便知道我想多了。娘子这是想去见谁啊？我只是出门走走，不见人。娘子出门走走，为什么不叫为夫啊？是不是嫌弃为夫了？怎么会呢？那娘子为什么不带上为夫？这个嘛，为夫就知道娘子得到了。哎，好，带上你。不过这般日子于我而言是幸福的，不用担心忽如其来的变动，不用担心上一世的事情再度发生。娘子，为夫这般好看吗？好看。那娘子可要看好为夫了，万一有天为夫被人骗走就不好了。谁敢骗你啊？这落日真好看，没有娘子好看，也没有夫君好看。楚寒，这辈子我们再也不要分开了。不会分开的。日子渐渐过去，直到我被太医诊断出我有孕后，楚寒的变得更加不同。恭喜将军，公主已有2个月的身孕。什么？娘子，我们要有孩子了。你不是一直说想要个孩子吗？怎么现在反倒像个傻子似的？为夫真是太高兴了，一时不知该说什么好。自从我有了身孕，他连我吃什么都要亲自过问，仿佛我是个1岁的瓷器。公主，将军说您最近不能吃凉的，让我把冰镇的果子都撤了。可我嘴里总觉得没味道。若你想吃，为夫可以给你熬些酸梅汤。他对我的关怀，我亦是乐在其中。娘子今天感觉如何？夫君早上才问过，现在又问，是不是觉得不舒服？要不要叫太医来看看？我很好，孩子也很乖，你别总是
是这么紧张？为夫怎么能不紧张？这可是我们的孩子。娘子，宝宝好像在动。才3个月，哪里会动啊？哦，再过几个月他就能动了，到时候你再听也不迟。娘子，你说宝宝会长得像谁啊？像夫君吧，夫君长得好看。不行，像娘子才好，像娘子才好看。怀孕的日子过得飞快，转眼间已是引产之际。楚寒比我还紧张，整日围着我转，连朝堂上的事务都推给了副将处理。娘子觉得怎么样？要不要叫太医来看看？夫君早上问了3遍，中午问了2遍，现在又问。我没事，宝宝也很安静。可是太医说这几天随时可能生产，我怎么可能不紧张？你这么紧张，反倒让我更紧张了。好，我不紧张，娘子也别紧张，咱们的孩子一定会平安出生的。这般状态持续到我生产那时。舒涵，我好像生了。什么？太医，快来人！让我进去，我要陪着娘子。将军，产房不宜进入，你还是在外等候吧。娘子，你怎么样？我在这呢，你别怕啊。恭喜江姐是个小世子，母子平安。公主怎么样了？公主只是太累了，需要休息。娘子，你辛苦了，这是我们的孩子。让我看看他，他真像你，也像娘子。楚寒虽然在外是威风凛凛的大将军，但在家里却是个初为人父、笨手笨脚的先生。娘子，轩儿是不是哭了？没有，他只是打了个小喷嚏。那要不要给他加件衣服？会不会着凉？现在是夏天，穿这么多他会热的。那我该怎么办？你抱着他就好，别那么紧张。他这么小，我怕弄疼他。你是他父亲，他不会怕你的。楚寒虽然有些笨拙，但他对轩儿的爱却是毋庸置疑的。每天下朝回来，他第一件事便是来看轩儿，哪怕只是静静的坐在一旁看着，也能看上好一会儿。娘子，你说他长大了会像我吗？像你不好吗？像我才不好，我只会打仗，他可要比我聪明多了。那你教他骑马射箭，我来教他读书写字，不就好了？娘子说的对，咱们一起教他。然而楚寒也有闯祸的时候。娘子，你看我给轩儿表演个剑法。你别乱来，轩儿还小，别吓到他。哎，没事，为夫轻轻比划。你看看你，把轩儿吓哭了。为夫不是故意的。你呀，以后还是别在轩儿面前玩刀剑了。好，以后我只陪他玩木马和玩具。随着轩儿一天天长大，我们的生活也变得越来越热闹。楚寒虽然依旧是那个威风凛凛的大将军，但在家中却和轩儿一同玩闹。儿子，你看，这是爹爹给你做的木马，要不要试试？要，爹爹棒，怎么样，好玩吗？好玩，爹爹好厉害。楚寒虽然在外人面前威风八面，但在轩儿面前，他却像个大轩儿一样，陪着他玩闹，毫无架子。轩儿渐渐学会了说话和走路，楚寒每天总是教着轩儿喊爹爹。儿子，来叫爹爹。娘，怎么又是娘？爹爹呢？你急什么？轩儿还不熟，慢慢讲。不行，今天我一定让他学会叫爹爹。爹爹，来跟着爹爹说啊，爹爹。娘。嘿，你这小家伙怎么这么偏心娘呢？娘子，你是不是偷偷教他喊娘了？没有啊，他自己选的。看来我还得努力呀。轩儿不仅学会了说话，还开始展现出调皮的天性。某日，楚寒正在书房处理公务，轩儿偷偷溜了进去，拿起毛笔在纸上乱涂乱画。轩儿做什么呢？帮爹爹写字。你这小家伙倒是挺有才华。好了，别再玩了，该吃饭去了。